二月份以来，中共政府的高级外交官员不断就中美关系表态，释放出放软求和的信号。四号，中共驻美国大使崔天凯对外宣称，中美两国需要开展全面接触。七号，中共中央外事委员会办公室主任杨洁篪发文称，要坚定维护和稳定中美关系。十一号，中共外交部副部长乐于成也表态称，双方对话不能中断，尤其两国外交部门不能陷入无线电静默。他本人已做好随时与美方同行对话的准备。中国表现出一种示弱的态度，也就是说，中共在整个外交政策上呢，对美国是放软的一种态度。当然了，这个是肯定是前期在实行这个战狼的这个对策之后呢，发现这个政策不灵了，导致了美国的这个强力的反击，而且这个反击的力度呢，显然中共已经承受不住了。川普就任美国总统后，美国开始改变以往的对中共绥靖政策，对不公平贸易等进行反制。尤其今年以来，中共掩盖武汉肺炎疫情，造成全球大瘟疫，又强行推出港版国安法，大搞战狼外交，彻底激怒了美国和世界各国。近期，美国接连抛出重拳，制裁香港、制裁华为、抖音、微信，严查在美上市中企，关闭休斯顿领事馆，加强在南海和台海等地的军事压力，构建国际联盟，孤立中共等，这让北京陷入空前的危机之中。有报道称，在今年的北戴河会议上，中共高层提出了三软三硬政策，包括对美国软、对西方软，行动上要软。对国内硬，宣传要硬，对香港硬。虽然没有得到证实，但中共官员的表现却与传闻吻合。中共对美国政策的这个大逆转是为了延缓它的死亡，也就是说用表面的这个求和来拖延时间，以期待能够咸鱼翻身。他不是真正的意识到他的这个错误，要改变他的立场，他其实还是一样，他目标是一样的，就是他一定要干掉美国，同时去改变自由世界的这样一个状态。时事评论员邢天行表示，中共现在是硬的不行来软的，另外中共也希望通过这种示软手段来配合美国国内的反川普势力，阻止川普在十一月美国大选中连任。不过川普应该已经认清中共的邪恶本性，意识到中共灭亡是大势所趋，顺天而行，清除中共正是他的历史使命。川普只有他在反共当中采取更强硬的立场，不妥协的立场，他才会赢得更多的这个选票和支持。也就是说，未来其实就是为灭共而来的。那么谁要是站在灭共的立场上，谁才能够顺应天意，站在领导的位置上。八月十七号，中共喉舌《人民日报》发表署名钟声的评论文章，强烈抨击中美脱钩论，指责美国并拒绝脱钩。大纪元新闻网发表评论文章说，中共向美国发出的求和信号相当混乱。一方面，中共号称不要对抗，但另一方面又指责反华势力在破坏中美关系，将责任推给美国继续对抗。此外，中共党媒也从未停止反美宣传。文章表示，这恰恰反映了中共内部的混乱和惊慌失措。美国对于中共虚假而又混乱的示软求和信号根本不屑一顾。川普政府正在加速与中共政权脱钩。就目前整体的态势呢，美国的态度已经出现了根本性的逆转，而中共呢却继续坚持他以前那一套邪恶的东西。可是呢，他如果不坚持，他还会是中共吗？他马上就完蛋了呀，所以北京不管怎样暂时的服软，他内心的顽固不化呢是肯定不会变的，所以往下走，双方的最后决战必定不可避免。十五号，美中两国原定要就第一阶段贸易协议的履行情况举行会议，但这一会议在最后一刻被推迟。稍晚，川普表示，他对中方处理肺炎疫情的方式感到愤怒，于是推迟了这场会谈。